这是任经理为第一次替四爷干活，一出手那就是特级任务。为了与八爷党争夺，事关朝堂百官命运的百官行术，四爷派李卫扮作富二代，去当铺里拿四爷府的东西当货，趁机查抄当铺，搜寻百官行术。小爷，您这是打哪儿来？这文儿倒是不错，像是玉器。这些是去年的玉器，对吧？哎呦，这位小爷，您说的没错，还真是去年的御前茶。祥子，给这位小爷换新的。哎，小爷，给您换上今年的御前茶，哎，不就得了吗？掌柜的，这货看不真，您下来瞅瞅。这位爷是山西人吧？怎么要寄存东西啊？啊，我是山西太原人士。你先看一下这几箱东西，这多少钱？报个数，我等着钱用。这位爷，您这些东西都是贵府上的？哎，你在撒话了？不是我府上的，还是你府上的？那这朝珠呢？我爹的呀。咋了？有什么不对的了？啊，不是不是，在下的意思是，您把这朝珠当了。令尊上朝啦，去衙门啦，倘若要挂岂不是没有了吗？嗨，老人家早就过世了，留的也没有什么大用啊。哎，这个山西啊，姓这种拜侯爷的主，本地不敢做，跑这儿来做，拿的银子多，又不坏名声。哎，切啊啊啊，那就不打紧了。这位爷啊，您这几口箱子准备当多少银子啊？这位爷，您喝茶。您尝尝这个茶，不仅茶叶新，就连水都是刚从玉泉山上送来的，味道绝对两样。这味儿就不一样。在俺们那儿，那文人家最少也得十来两银子。哎，爷，您没听错吧？就您这些东西也值十万两？咋地不值了？光这串珊瑚珠子，我爹当年就花了3万两银子。话不是这样说，这一来呢，早年的行市和眼下不同了；二来呢，您这是寄当，又不是卖祖产，不是？过一阵子您手头活泛了，还得来赎，是吧？再倒没错。少爷，我最近手头有点紧，过一阵子肯定要赎回来。8万两银子，不能再少。4万。6万。5万，再多小当一时也拿不出来呀。5万就5万，我要现银。
付现银，这就给您付现银。哎，收货。都是吃干饭的。天子脚下，首善之区。你们这帮人，竟在光天化日之下，啊，让人家把四爷府上的东西都给偷了去，这还了得？啊，我告诉你们，啊，你们有一个算一个，我只给你们一天的时间，把这些东西给我找回来。十三爷，您看，四爷丢了这么些东西，一天时间怎么着？怎么着？是不是？你说，急了点儿。我告诉你们，只有一天的时间，我只给你们一天时间。如果破不了案，你们都给我回家抱孩子去。这郑王爷，你看这啊，快找人呐！找人，来人呐！快，走开！调集刑部和顺天府的所有差役，全部出动，一定要在一天之内把四爷府上被盗的东西全给我找回来。一天呐？对，就一天，一天找不回来，你们都回家抱孩子。这还不快去？四哥，十三爷，赶快摆酒席吧。今儿就摆酒？哼，总不能你一天就把案子给破了吧？啊？哎，四哥，这破案子的事儿，你就是外行了。这案子啊，你要是抓得紧，它就破得快；你要是抓得松，它就破得慢；你要是不抓呢，有些案子它就永远也破不了。扯你娘的蛋！不是，你怎么什么事儿都往我们皇子身上扯呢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这事儿要再敢往八爷身上扯，看我不打了你的嘴！八爷要是知道这事儿的话，恐怕要扒你的皮吧？啊，乖乖的拿好钥匙，带我到库房里查赃去。走吧，这走，哎，走。现在年羹尧已经被我关起来了。我今儿来啊，是你四嫂在府上准备了一桌酒菜，想请你们都过去。一来呢，是让年羹尧这个奴才啊，给八弟九弟赔个罪；二来呢，也顺便借这个机会啊，把江夏镇的事儿问个清楚。既然四哥这么说了，我们要是不去，倒好像真的见怪了。好，那咱们现在就走吧。走，啊，请，慢点。对着单子，我一样样的查。禀十三爷，诗单上的东西一样不差，全在这里。十三爷，小的该死啊！小的白长了两个眼珠子，竟没有瞧出来这东西是四爷府上的。小的马上叫人把这东西送到四爷府上去。说得清楚。刚才你不是告诉我说这儿没有四爷的东西吗？怎么，现在还都成了赃物了？啊？来人，在，把所有的人都关到屋里去。这，走，快走，走，快走，快！没有。
香啊！看起来四哥今天是真心求我们啊。记得那回他请客，净上些青菜豆腐什么的。哎，今天还不错。嗯，阿弥陀佛。青菜豆腐，豆腐青菜。为我四弟替民之苦啊！啊，怎么还请了三哥？我是不当请之人吗？老师啊，你平时不请我，今儿老四请我，你也不乐意？哪里哪里，我是怕三哥一开一口就子曰子曰，我都答不上话，多没劲啊！可没别的意思啊。子曰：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。我见你老实，只说鬼话，不就得了？三哥骂我是鬼。酒鬼也是鬼。待会儿你多喝酒，少说话，做个酒鬼吧。啊，好，这个鬼啊，我还做定了。三哥，啊，徒弟，坐，请坐吧。哎，太子驾到！老十三呢？啊，他那东西还真在你那儿啊！参见太子，起来吧。参见太子，不要脱离。都坐，都坐啊！啊，坐坐啊！好好好，啊！哎，太子爷，四爷今儿个有什么喜事啊？竟连太子爷和这么多皇子爷都请来了。哎，老四啊，你今儿请的是什么客啊？到底还有谁啊？啊，除了马中堂，就我们几个亲兄弟。啊，马中堂，你请坐吧。啊，来坐，马中堂。啊，哎，十三爷，您可来了。高福，禀报四爷去。这。哦，这样，把货卸了。快点，哎，好，上酒。来来来，胤禛今天既非寿日，也无喜庆，为何要请太子爷、诸位兄弟和马中堂去酿呢？我想大家一定会感到很奇怪。来，先干了这一杯，再请大家一开眼界。来来来，谢四弟一片心意。来来来来来，干杯！干干干干，好好好，干干。十三弟，把那四只箱子抬进来。我想大家一定想知道这箱子里装的是什么，我这就告诉诸位，这箱子里装的是我大清300多官员的隐私。这几项东西是从哪里来的呢？是从万永当铺抄出来的。那么又是谁放在万永当铺的呢？是一个曾在吏部任过主事，后来又在江南
做过巡盐道的姓任、名伯安的人存放在那里的。说此人是神监巨队，幽微不足啊。我看这个人简直是我大清的第一个毛贼。他利用自己任户部主事之便，广设耳目，专以搜罗刺探文武百官的隐私过事，然后详细记录，以汇编成册，取名为《百官行书》。其用心，无非是靠这些把柄挟制百官。小则逞其私欲，予取予夺，大可图谋不轨，犯上作乱。这样的人，这样的事，不但我大清建国数十年未有，就是纵观历朝史册，也是闻所未闻。太子爷应该即刻下令，将他捉拿归案，明正典刑。对对，应该捉拿，治罪。马大人，请息义愤。您可知道，前日安徽报来的江夏镇一案是怎么回事吗？江夏镇一案，莫非与任伯安有关？正是如此。嗯，有人暗中和任伯安勾结，想利用百官行术，掀起一场政潮。十三弟主管刑部，得知此事之后，为了不泄露机密，就下了一道手谕，密令进京述职的四川提督年羹尧，利用上京之机顺土捕拿查抄这几项东西。不料，任伯安竟敢勾结淮安营的官兵拒捕，年羹尧处于无奈，这才将他们依法剿灭。好，乱臣贼子，人人得而诛之，年羹尧功劳不小啊！啊，哈哈哈哈！太子爷在这里，诸位皇兄弟也在这儿，尚书房留守大臣马中堂也在这儿。来，请你们上前细看。请看，这箱口的封条完好无损，足以证明我和十三弟都没有看过。封条确实未动，老臣可以作证。那就好，十三弟，把箱子打开。住手！这里的东西，谁都不许看。八弟这话说得透彻，谁想知道这箱子里记的事情，谁就是想挟制百官，图谋不轨。太子爷，臣弟的意思是趁我们都在场，当众一把火把它烧了，一来必安百官之心，以免人心浮动影响朝局，二来呢，也避免有人利用它乱了朝纲。有理，有理。来呀，在，把这箱子抬到院子里烧了。这，太子爷，请。嗯。请。啊。